バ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我叫平田真悲剧，我有些与众不同，我已经察觉到了，我察觉到自己其实是个漫画里面的人物。这次元还真是个不毛之地啊，连根毛都没有。话说回来，我到底是个谁啊？干点啥好呢？既然是漫画，首先还得有个恋人之类的登场才。我勒个去，这货不是恋人，这货不是恋人。不过一旦接受了这种设定的话，看起来似乎也变得有点可爱了。怎么回事？裙带感吗？我的恋人。那么You got blood on your face, your big disgrace, waving your banner all